各位网友大家好，今天分享一期烘焙机滚筒速度如何影响咖啡的质量的视频。在咖啡烘焙的世界里，烘焙机的滚筒速度是一个经常被忽视的变量。这个因素往往被忽略，因为许多小型烘焙机并没有提供滚筒速度的调控能力。然而，一旦你开始深入了解，你会发现滚筒速度也被称为每分钟的转速或 RPN， 对咖啡的风味和质量有着显著的影响。如果滚筒速度设置不当，甚至可能导致烘焙出现缺陷。传统的滚筒烘焙机通过旋转带有热源的滚筒，加热滚筒表面和内部空气，以此来烘焙咖啡豆。你可以通过调整滚筒速度来改变能量的传递方式。滚筒速度实际上决定了咖啡豆在烘焙过程中的运动量，因此较慢的滚筒速度会使豆子的运动量少于较快的滚筒速度。滚筒速度可以调整咖啡豆在烘焙过程中接受的传导热、对流热和辐射热的量，这就是一种油炸的烘焙方式。豆子直接接触热滚筒，然后从外向内传导热量。在烘焙开始时，当室温的咖啡豆被放入热滚筒中，传导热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确定正确的滚筒速度可能是一项挑战。如果滚筒速度过低，你可能会看到咖啡豆堆积在滚筒里，这意味着有些豆子长时间接触滚筒，而另一些豆子几乎不接触滚筒，这将导致烘焙不均匀。你可能会看到豆子的颜色深浅不一，有些豆子过度烘焙，有些豆子烘焙不足。有时这甚至可能会导致一些豆子烧焦，使得咖啡带有油腻或烟熏味。此外，咖啡豆在萃取和冲泡过程中的表现也可能会不一致。如果滚筒速度过高，咖啡豆可能会因为离心力而被推到滚筒的侧面，这几乎没有对流热和传导热的必要平衡留下空间，再次导致烘焙不均匀。烘焙师需要了解他们的烘焙机和滚筒速度的影响，因为每个烘焙师可能有不同的设置，例如滚筒的材质和加热方式将影响滚筒转速的设置方式。有条件的情况下，可以尝试使用陈旧、不符合烘焙质量的咖啡生豆来测试不同的滚筒速度。咖啡烘焙师应该注意滚筒里的咖啡豆的声音，以及咖啡豆的外观和气味。然后当然是杯测了，如果可能的话，尽量把不同转速的豆子和合格的熟豆并排杯测，在最大程度地发挥烘焙机转速的潜力，形成许多不同的思想与方法。学习探讨其他的烘焙技术也相当重要，但是最好的学习方式是自己做实验。滚筒速度可以根据不同种类、目数大小、含水率、载量的批次进行调整。在咖啡烘焙中没有一刀切的规则，每台烘焙机和咖啡机都不同，但每个人的最终目标都是一样的，确保咖啡是你的客户喜欢的东西。在操纵滚筒速度方面的经验各不相同，特别需要关注的是生豆的属性。如果有一次高密度的咖啡豆，想烘焙的时间与普通咖啡差不多，建议把转速调高一点，或者烘焙罗布斯塔，可以尝试较低的转速。当改变滚筒速度时，也要改变的是热量如何传递到豆子中。因此，无论滚筒转速如何，平衡传导热和对流热都是这个变量最重要的事情。了解传导热是咖啡的烘焙关键部分。除了从他人的经验中学习以外，以不同程度的转速进行多次烘焙，以提高理解力。
并通过测试生豆、密度、水分含量以及风味和口感来分析咖啡，这也有助于建立感官记忆，可以使用它来分析未来的烘焙方向，并在将来对滚筒速度进行合适的调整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分享传播，谢谢观看。